不锈钢炒锅实用的炒跟炸的功能，今天就为大家带来稍有难度的煎鱼哦。煎黄鱼所准备的材料有黄鱼、姜片、柠檬片、米酒、盐巴及胡椒盐。首先将黄鱼撒上一点盐巴及米酒，可以去腥及入味。煎鱼时最怕鱼皮破了，这里提供一个小秘诀，锅子一定要热锅热油，先放一个姜片至锅底，再撒上一点盐巴，就可以放入黄鱼。下锅时确保食材与锅面之间不粘黏，这个步骤可以证明你的油锅温度是否够高，温度够高，表面便会熟成，食材也不会贴锅啦。煎的时候要不时的去滑动食材，确保鱼皮没有粘到锅面。锅后撒上胡椒盐，加点柠檬汁，三煎黄鱼就完成喽。忙完家事，让双手休息一下。滋养爱护双手，我都是这样子保养的。